你知道吗？这种荷叶啊，基本上你可以理解为它是最难熬的东西，它的形很难抓，然后你又不能把它画得太规律，不能一个一个的抠，但是你又要在不抠的基础上把它的那种特点和味道表现出来，就是画荷花很多人就会画得很僵硬很死板嘛，不太容易画得欲说还休的感觉，就是你又不能够讲不清楚，你又不能讲太清楚，所以就很难画。所以要拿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带着大家一起写生的 Solo 老师。今天呢，我们会在户外画一张有荷花的小画。那我们先开始线稿的部分吧。这张打好线稿之后呢，可以适当的给画面铺上一些水分，这样铺色的时候画面会干燥的比较慢。不知道大家平常看苏老师视频的时候会不会跟着苏老师一起画呢？然后我们开始荷叶的铺色部分。我们整个荷叶的铺色部分的时候呢，大家一定要很放松的把这个色彩放到纸上去，并且要注意这个荷叶的色彩的变化啊，不要只单独用一种绿去铺，我们一直要去调整笔上这个绿色的色相。你看，我会铺一些偏暖的绿，然后叠加一些偏冷的绿。铺色的部分其实对控水的要求还是比较大的啊，有疑惑的同学呢可以去找找我之前的视频啊，我之前出过一个非常详细的控水教程，应该会对大家有帮助的呀。那现在画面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荷叶大致的一个色彩啊，我们已经铺得很丰富了。那我们可以调一个这个水面的色彩，我们把水面的色彩啊铺到荷叶的间隙当中。这个时候其实叶子的形状并不重要啊，叶子跟水面其实是一个若即若离的状态。水面的底色从上到下是越来越重啊，看这个纸面上方的水面的色彩是比较灰，慢慢往下铺的时候就越变越蓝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其实这个荷叶的部分已经慢慢干燥了啊，我们可以开始慢慢去把这个前景的层次做得更加的丰富，把前景的这个叶子之间的一些小的暗面跟阴影啊提炼出来。其实和这个荷花这个题材，我觉得难画的并不是花啊，大家可以看到我到现在我都没有去画花。其实这个题材最难画的部分就是叶子的部分，因为这个叶子的部分我们不能够处理得特别整齐啊，然后它比较乱啊，然后我们又不能画得太乱啊，又要在这个乱中找到一些和谐的美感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叶子其实是要比花难画得多。在画叶子的时候，我们要松紧有致，然后要有虚实。其实这个时候我们追求的并不是这个形似，而是追求一个神似的感觉。那叶子的部分我们处理的差不多之后啊，我们最后再点上画面中间的几朵荷花。哎，
基本上画到这一步，大家就可以感觉到啊，已经胸有成竹了。耐心的刻画，就可以得到一张好看的作品啦。步骤啊，就是我，因为这张它是个绿调子，第一步会染上一些绿，像这种绿就是头一层染的，包括下方这块深绿，我也会先把它染成浅绿，然后第二层的时候逐步的去加重，让下面的这个绿更丰富。它比如说有一些绿它是发蓝的，哎，我的指甲也是绿的，好好看。有一些绿它是发蓝的，然后有一些绿它是哎暖一点，就是你让下面这块的，你看那个实景，你实景里觉得这个荷叶特别的丰富，很乱，对不对？那你让它乱的有秩序，就是你让它的色彩里是有冷有暖，让它的组合是，就是有一些地方很密集，然后有一些地方又松一点，就是不要那么密，好像虚一点啊。有你看这种就密一点，这种就虚一点，逐渐的让下面这块，就是离我们更近的这一块的这个荷叶啊，就是更丰富，它就会视觉上就是这一块会离你更近。哎，这一块你看我其实就保留第一遍的那个淡淡的绿色，它就推的会远一点啊，大致就是这样一个顺序啊。画的好不好其实也没那么重要。我这张其实我刚开始画的时候，我觉得可能会翻车，结果反正也不能说画的特别好吧，但肯定是没翻车的啊。就是把我看到这个景色的那种感受，我觉得表现出来了，所以我会安慰自己，这就够了。太好看了，你被你自己雷到了。哎，其实是这样子的，就是画画我觉得有一种状态，就是你画的唉声叹气，就一边画，哎，不想画了，太难看了，哎，这笔又没画好，我再画笔还没画好，这样肯定不可能得到一张你满意的画。你应该画的时候一直鼓励自己，哎，太好了，这一笔我，哦，这个颜色调的绝了，然后你就会越画，然后那种信心，那种信心就会流露出来。我觉得这个很重要，就是好多同学画画他都是越画越丧气，就不想画了，就摔笔了。你自己是新手的时候，或者说就在催眠自己画得很好？那不叫催眠自己，就是你不要给自己抱太大的一个要求，你不会说我这一次一定会画一张绝世佳作出来，你不要有这种心思，你就会觉得做到一点就好了。比如说我这次出来，我这张构图构得特别好，或者是我这个角度找得很好，或者是我这个颜色这张我特喜欢，或者是这张那个水分化开的感觉特别好，你就要抓住一个点，就是不能够，你要抓住一个点好，你就很高兴。刚开始写生的时候说，而不是你其他都做得挺好，但是你就这个点没做好，你就丧气了。欣赏一下，美不美？是不是很美？没有生命。吃爆米花吧，好不好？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带着画笔出门画画哟。大家给苏老师多多点赞支持，你们的支持才是我更新的动力呀。拜拜。